哦，是你哦，哎，我讲你哦。啊，阵啊是你哦，啊，你一个囡仔，你搁知影人倒来啊？啊，啊你过去做拢无讲一句，你是离家出走还是去佚佗你啊？啊，你敢知影恁老母为着收你啊烦恼甲安尼，嘛讲就要摕。你敢知影？啊，啥喏？我讲是啊怎？2天前要走回去，你这个也毋甲恁老母讲咧啥物话啊？煮饭的互我送，啊你实在有够应该的是啊！你敢知你细汉吼，恁老母啊，为着要饲你哦，去共洗衫，洗衫这是小可代志，你敢若像你讲你一摆遐你就为小弟啊？若毋是恁老母斗应该相传哦，后你今仔日啊，搁人悬汉官，你搁毋敢承认伊是你的老母，啊恁老母吼有够辛苦的。去共洗衫，咧一角一角，欠互你读册，互伊一字才听我，2000体2点钟就开了，含皮包啊唱去，哦，啊你这。拢无想着啊！恁老母吼，为着烦恼啦，哭到目睭拢要摕去找迄眼科医师吼，咧甲诊过啊，讲若要快掠转啊，你哦伊就袂使搁哭，所以恁老母啊，较无遐继续伤心。毋过即阵啊，足伤心伫厝里等。啊，本来看着你哦，想要好啊，甲你教死去咧。啊，毋过啊，即摆看你敢若加做捌代志，啊，较有礼貌。我咧看是阮兜有改变啊，无你着赶紧转去互你。做看看，人欢喜者。感谢你一几年来，我才爸爸妈妈，我也知影我过去的问题，所以我就来转来。免好啊，还是讲啊，真感谢你。哦，无要紧无要紧，你赶紧转去，赶紧转去。讲啊，我要。哦。啊，我若转来当变好吼，相信我若算啊是手段地啊，我若会含条因果。啊，佮讲哦，我吼，可能日子也较好过啊啦。啊，这老伙仔多管闲事啊，是来做工课。啊，就安尼啊，为着要记老母心切啊，煞用撞的用走的，一冲到伊厝里啊，毋过到伊厝里真足一个看到一位满面秋容的老阿婆啊伫遐。啊，是啊，谢谢。哎呦，阿俊啊，是你哦。对啊，你记起来，你记起来，啊，阿母看完了，哎，好伤过去，阿母看你都死了。阿母，请你原谅我知我过去的对。转来就好，转来就好。阿母看着你转来，心情拢轻松，啥物病拢无去啊。你以后莫可以帮人洗衫，我好啊，你看你。哦，阿顺啊，你真会晓体贴人哦。哦，讲这话，阿母听了够感动的呢。叫我莫去洗衫，啊，讲话阁遮有礼貌。哈，你交着好朋友啊吼，敢是？阿母，这拢是来感谢上天的慈悲，今日才会知。若毋是因带我去求道，讲足侪道理互我听，我知影人生的意义，做人的道理。我我做，改变我家己。哦，啥物是求道啊？哈？对，阿母，今仔就全部咧办道，行，等下去求道好无？哦，好好好。啊，小等一下，遮吼有一张做兵的通知书呢。你介绍明仔载就要去做兵啊呢？啊？这样紧？我明仔载去赶着报道。
了紧，我才有赚一寡钱，有够你这2年来，花费用。我打转来啊，无法度好应付你，不要紧，等我这边转来，好好应付你。阿母，行，咱即摆紧来收车。啥情况好？从来嘛好呢，丢得了啊，非常的欢喜啊，恍然大悟啊，讲头这个东西啊好，这够贵啊，有日子要来抽考，要来渡人，要来为道中做一切无为事啊！啊，咱去讲，时间足紧啊，又经过17路，阿俊啊要做兵。那你着爱保重咧，你即摆若去做兵，无比伫外口，一定着爱听班长的话，毋通阁乌白来哦。阿母，我会听你的话啊。你后摆莫甲伊帮人洗衫，爱行就去负责。啊，你放心啦，我会大你3公啊，佮含狗大因，大家拢家互来求道啊，你放心，你放心。我时间会到，啊无我要来啊。阿俊啊，你着爱保重。好，阿俊啊，先等一下，你囡仔来遮好大，天气也无寒，阿俊啊，你着保重咧。好，阿俊啊，好，你着爱保重咧，爱听班长的话哈。阿俊啊，大声。阿母，请你也保重啊！阿俊啊。